我已经甲林珊珊伊男朋友讲过啊，即摆就看伊是不是愿意听咱的话啊。若真正会当照计划进行，互金永健听咱的话，替咱办代志，安尼咱就真正是如虎添翼啊！爸，我已经到庙里啊，不过我无看到你的。好啦，我来去你的办公室找你。咱来见。你哪会伫遮？安怎？啊，阮来拜拜，我来甲你报告。你有啥物资格来遮拜拜？这是田丁大汉的所在，也是玉皇大帝的客家，这是因兜，因阁有面来遮。阮就是为含老天顶英年早逝，所以特别来遮甲致意。搁再讲，伊嘛算是林家的人，算是阮集团的关系人。我是以世界集团董事长特别来遮表示心意。伊个公会所办的普渡，互伊真好用好，请问阮有啥物唔对？田丁明明是你害死的，你搁甲讲遮的话？你先当黑白着讲话。台湾是法治的国家哦，我若真正害死老田丁，我早就叫警察抓起来了。哪有可能即马搁伫外面拍拍走？我拄无得制裁你，不过并无代表是面无看到。丁无囝做遮尔济歹代志，早晚一定受到报应。歹代志你做了嘛，袂比阮搁较少啦。但是要讲报应，应该嘛是你先受到报应。阮洪杰讲了无毋对，你吼毋则应该受到报应。过去你害遮尔侪人，甚至连你的大家，你拢想要害死。你这种人吼，毋则应该爱死。老天顶伊较衰啦，才会替你大业奖。所以你两个人一结婚，伊就死甲遮尔啊凄惨嘛。好，黄妍希，你是要去甲动手啊？我考劝你，较定着的。啊，若无就算讲你是查某人，我嘛是好好教识你啊。你想要甲我拍死？若无真紧，我互恁无仔知影啥物叫做生不如死。我见过，你也是甲卡着阮妈，对付我100种方式。你来啊！但你即摆无伫，我会摕我的命甲你拼。洪杰，莫插伊啦！啊，若无毋知影的人看到，搁扣是咱伫咧欺负一个小的。妈，这款人就是欠教识啦。啊，伊就是小狗学白吠啊，你着互伊凊彩吠，规日咱也袂听。会听袂听，教着你就知。黄妍希，拄啊好就好呢。你哦，上好莫我掠过，啊若无我是袂消输你。到时阵我着摕老天顶的神主牌位当作茶咧烧，你着莫甲我心肝向啊。你教？你看我敢毋敢？我毋但摕伊的神主牌位当作茶咧烧，我阁摕伊的骨灰坛带你去臭水沟仔内底互你看。你若是甲磕着我一摆，我着互老天顶死100遍。毋相信你着试看卖啊！真紧，我互你我仔为着恁家己所做一切付出代价。我等你哦，红姐，咱来走啊，莫出。黄妍希，我搁再甲你讲一遍，假使讲你也是敢伤害阮妈，明年普渡的时阵，我刚刚写早三生四果来拜老天顶，还有你，妈。